好了，我们现在来到清崎南山头这边一个海边，蛮漂亮的。OK， 那边就不能拍了哈，那边有海防据点，就不能拍了，就拍到这边，还蛮漂亮的。很多人这边钓鱼，然后太阳快下山了，那边就是那个私域。啊，不是啊，蒙古鱼啊，蒙古鱼大胆二胆，那边那个方向，这边还蛮漂亮的。清崎公园这边有条土路下来海边，那现在都开放了，然后这边很多人这边钓鱼啊，好，你们呢？你们呢？这边，前面就是那个蒙古鱼，大胆二胆 ，OK， 好，到这边，啊，那边就不要拍了，那边就有一个。海防的据点，好，目前要驻军，就不能拍了。啊，这边影像给大家看，蛮漂亮的。OK， 海面结束了，拜拜。